含像迄个李长伯，我即摆看到政治人物都有册，你莫看伊笑甲安尼哦，六月挂菜皆有心。迄有毛的食着脏水，无毛的食着凊腿，有骹食着老腿，无骹食着倒仔贵，食东食铁，食阿鲁米，讲的就是你啦。搁少想要选市长啦，即款人，我甲你讲，早咧啦！啊边仔这空地，莫看伊安尼点点食三碗公半，莫搁食便当要互你输了啊！你留一寡便当，互边仔这无饭通食，酸酸食好无？啊，毋过酸酸诚好哦，为咗节目吼去上这个台语课，我想讲啊上台语课，啊这无咻一下就落过啊！你台语课要哪会付气啦？食无三百样菜就要上西天，早咧啦！是。我非常的欢喜听到迄东边吼用这款美国迄 roast 吐槽的方式，伫做这款表演吼，而且是规段吼，你用台语、四句连啊、俗语安尼去甲伊骂吼，我感觉非常的好。